现在宝马的很多新款车型，空调出风口这里都换成了这种拨杆式的。以前我们常见的是滚轮式的，那很多车友遇到了空调已经打开了，但是这个空调出风口没风，其实就是这个拨杆没用对，它把这个开关给关掉了。它除了可以左右移动，调整它的吹风方向，还带一个旋转控制风量的大小。其实仔细看，拨杆上面是有风量大小的提示的。你看，越往左越来越小，越往右它越来越大。那往左拧到底了，它就关闭了，就没有风了。这个空调出风口，你看这个时候我们放个纸巾过去，它一点动都没有的。那左边我们是打开的，它就吹得动。左边的这个拨杆它是横着的，已经开到最大了。往左拧是越来越小，直到关闭；往右拧就是越来越大。你看我现在把它打开，它就有风了。如果是自动空调模式下，我们就需要检查一下这个拨杆有没有打开。那如果是手动空调模式下，是吧？它可以调节每个位置的出风，就检查一下对应的出风口有没有打开。你像这个没有点亮的话，它就肯定是关闭了的。上面是控制上半身出风的，这个是控制吹挡风玻璃的，下面两个就是控制脚部出风的。当我们点亮主驾驶上半身的时候，左右两边的这两个出风口都有风的。那当我们把右边这个关闭了，没有亮光的时候，这边和这个地方就没有风出来的。其实就是检查一下这个拨杆的开关情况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